有人说停车时应该把空调调到内循环，不然小动物可能从这个进风口进入车内。在我们调节内外循环时，有一根拉线连接着进气口阀门，阀门关闭就是内循环，打开就是外循环。外循环时，小动物能不能从这里进入车内呢？其他车有可能，但大众汽车不会，因为所有大众汽车空调进气口都安装了一个这种防护网，包括最便宜的捷达都没有减配这个零件，所以说你根本不用担心小动物从这里进入。